现在的爱宝只负责貌美如花，两位爷爷就负责努力带娃。直到看见江爷爷愁眉苦脸抱娃的样子，我终于理解程大的行为了。网友评论：质疑程大，理解程大，成为程大，超越程大，在爱宝身上体现的淋漓尽致。爱宝一大早起来上班，丝毫没有回头看一眼，而辉宝和瑞宝则交给江爷爷了。江爷爷一双手要抱着两个宝宝上班，而爱宝早已在饭桌上了，吧唧吧唧吃的那叫一个香。带娃这事儿当然得交给金牌奶爸了，毕竟他们自己说的，爱宝只要把娃生出来，接下来就交给两位奶爸了。两只宝宝第一次出场营业，害怕的躲在门口，江爷爷耐心呼叫他们过来，实在没办法就上去抱，转过身来却是愁眉苦脸的样子。回想起两只宝宝刚出生那会儿，江爷爷笑得嘴角都合不拢了，巴不得一双手撸两只熊猫，但长路漫漫，江爷爷如今也遭老罪了，把宝宝交给爱宝，而爱宝只顾着干饭，摔了就摔了，反正熊猫体质就是抗摔。回想起爱宝带福宝，真是判若两雄，只要福宝敢调皮，爱宝就是大笔都招呼。也正是因为福宝是第一个孩子，所以比较费心，但不知道是什么原因，让爱宝瞬间就想通了，逐渐超越了程大。来一早还是你还有多久没看到？好几年了，好几年没看过了，应该有6、7年了。哎呦，5、6年吧，6、7年没看到。就是有时间就过来了，今天就是专门过来看。韩爷爷，你最想对王楠说一句话，说什么呀？就看孩子能不能记得到我，还记得到他。还有您觉得他记得你？不知道嘛？不知道。夏天快要过去，请你少带冰淇淋，天亮就别成梦，别再那么着急。好开心，您这边知道位？走吧，咱们过去吧。为你唱这首歌，没有什么风格，它仅仅代表着我希望你快乐。为你解冻冰河，为你做一只扑火的飞蛾，对，有什么事情是不值得？为你唱这首歌，没有什么风格。直到看到鸟号萌兰青团这一幕，我才明白，原来不是萌兰把鸟养胖，而是鸟带大了萌兰。这事还要从萌兰刚来北洞说起。那会儿正是萌兰孤独抑郁的时刻，突然来到陌生环境，萌兰失去了所有的小伙伴，而正是鸟的出现，一直陪伴在萌兰的身边，经常看到鸟薅萌兰的毛，实则是给萌兰梳理多余的毛发，也是抓萌兰身上的虫子，而萌兰把窝窝头喂给鸟，也可以理解为萌兰吃剩下的或是掉落的碎渣，鸟避免浪费，所以导致最后鸟们都胖成球了。萌兰之所以如此健康、活泼好动、身手敏捷，也多亏了鸟师傅的栽培。这个视频就可以证明，萌兰起初在啃食游客掉落的烟盒，情况十分紧急，而鸟一直在劝诫萌兰不要吃，但萌兰好奇心十分重，因此鸟薅它，这才使得萌兰把注意力转到乌鸦身上。随后追着鸟跑，鸟本可以一下就飞走，但又怕萌兰回去继续吃烟盒，所以多次停留吸引萌兰，同时也相当于给萌兰上体育课，让她爬木架锻炼。长久以来，萌兰既能强身健体，又能可以与鸟作伴，生活多姿多彩，不会感到一丝孤独。可能南方的阳光照着北方的风，可能时光被吹走，从此无影无踪。可能故事只剩下一个难忘的人，可能在昨夜梦里燃烧的纯真。可能北京的浩瀚，许多漂泊的魂，可能成都小酒馆有群孤独的人，可能枕边有微笑才能暖你清晨，可能夜空有流星才能照你前行，可能西安城墙上有人誓言不分，可能要去到大理才算爱的认真，可能谁说要陪你牵手走完一生，
可能笑着流出泪。某天在某时辰。到底发生了什么，使得萌萌不停下跪磕头呢？这还要从他的孩子说起。萌家3兄弟，为何个个都是老光棍？首先是萌大，如今都10岁了，相当于人类的30多岁，一个女朋友都还没处过，但绯闻女友倒是有一个。姨姨们给他介绍了天津的二姑奶奶喜乐，就是那只坐在躺椅上晒着太阳，下一秒却摔了个4脚朝天，尴尬的赶紧爬起来四处张望的大熊猫，真是可爱到了极点。就是不知道萌大有什么看法。再者就是双胞胎弟弟萌二了，白竹子龇牙咧嘴，雨中表演救赎，可谓是才华横溢。因为得了螨虫眼，故被一女的说长得丑，可我觉得萌二这样子也非常可爱。现在萌二螨虫眼好了，由可爱变为帅气了，标准的仓鼠脸，微笑唇，与飞云十分般配，是众多网友磕 CP 的典型对象。最后就是咱们萌儿萌兰了，如今的9岁阳光大男孩，一心还只想着事业，仅凭一己之力就把北洞干上市了。但婚姻也是大事，姨姨们都在为他着急。听说有一只叫小白天的熊猫非常适合萌儿，自带魅惑的上挑眼线，侧颜倾国倾城，体型娇小还特别能撒娇。有萌儿这样一位霸道总裁在，小白天不得被宠上天啊！但一码归一码，终究都只是绯闻女友。作为妈妈的萌萌，希望他们能早日结伴，所以就出现了开头这一幕。萌萌下跪磕头，实则就是在给3个孩子求姻缘，真是操碎了心。直到看到莽小五黏着外公玩滑滑梯，才明白熊猫为什么能受到全世界人民的喜欢。上次莽仔妈妈带着小五学习爬树，可小五甚是调皮，趁妈妈不注意，一溜烟儿的撒腿就跑，气得莽仔扛起小五，要把他送给隔壁兰香嫂子。但小五和外公玩的时候就不一样了。这天，外公带着莽小五出外场，刚开始外公带着小五坐飞机，刚放上去，小五就跑下来了。本以为小五还是一样的调皮，但当外公抱着小五一起玩的时候，我才明白小五是想要和外公一起玩。瞧小五笑得多开心，外公起身准备离开，小五却拖着方向盘不肯撒手，由刚开始不肯玩到现在拽住不肯撒手，足以说明小五非常享受外公怀里的温暖。随后外公又抱着小五来玩滑滑梯，见外公准备撒手，小五赶紧扭过身去，外公把小五调转过来，小五还用嘴去咬外公衣服。滑下去以后，小五并没有停留在娱乐之中，而一心想着往外公怀里扑，要外公抱抱贴贴。外公想梅开2度，小五却只想求抱抱，随后竟然跑下去了。最后外公只能陪着小五一起玩滑滑梯，外公滑到哪儿，小五就跟到哪儿。这画面十分温馨，所以大熊猫能受到全世界人民的喜欢，不仅是因为它长相可爱，更是懂得情感的表达。荷叶脚掌被割开2条大口子，隔着屏幕都能感觉到疼痛，故因此被暂时停业。没有弟弟的陪伴，花花也变得忧郁起来。谭爷爷被邀请去看春晚，才短短几天时间，心爱的小熊就出现了状况，而荷叶不哭不闹，忍着剧痛营业，懂事的让人十分心疼。若不是被游客和工作人员及时发现，荷叶估计又得忍受几天了，状况不好还会发炎。1月18日，谭爷爷一回来就去找荷叶，但荷叶躲在树上迟迟不肯下来。放在平时，一听到谭爷爷的声音，荷叶一溜烟的就跑过来了。事出反常必有妖，谭爷爷心中有不祥的预感，于是耐心的呼叫荷叶。估计也只有谭爷爷在这个时候能把荷叶叫下树了。在谭爷爷不断鼓励下，荷叶开始慢慢下树。但看见荷叶下树，谭爷爷却立马跑开了，因为荷叶不像花花一样，它是具有攻击性的，不能近距离接触。而荷叶可能不懂什么叫近距离接触，多少有点忧伤，因为姐姐可以和谭爷爷贴贴，而每次一到自己，谭爷爷就立马跑开了。或许他会误认为谭爷爷只喜欢姐姐，但即便是这样，荷叶也没有半点埋怨，只要谭爷爷肯叫他，他就会奔向谭爷爷。荷叶费尽9牛2虎之力，终于从树上下来，但踩在木架上，脚掌带来的剧烈疼痛还是让他十分不便。每一个动作都是小心翼翼的，不像平常那样熊来疯。可能荷叶没有花花那样出名，但他却一直很懂事，从来不和姐姐攀比。
每当姐姐需要他的时候，他从熊来疯立马就会转变大暖男，守护在姐姐的身旁。一次因为荷叶挡住了花花，还被一名游客驱赶。叶子啊，你走开！委屈的躲在树上哭泣。这一幕不止看哭了多少人。花花和叶是一家，有花才有叶，有叶才有花。保安大叔一语点醒梦中人。荷叶和花一个妈，看见荷叶有种看荷花，叶子和花花它是相辅相成的。你可以有你的心上熊，但请不要区别对待大熊猫。每只大熊猫都值得被关爱。花花与荷叶竟然是俩姐妹，还是谭爷爷亲口证实。荷叶是妹妹哦，里头就不能喊弟弟了。花，荷叶过来，在我在出差2天，你们的姐妹有没有好生组织？他和那个熊猫的那个性别有点复杂。荷叶刚出生的时候，他性别特征就偏向于弟弟。现在随着他越来越长大，他那个雄性的显著特征就不明显。然后我们就请专家来采集那个生物样本，就查出来他确实是妹妹。突如其来的爆炸新闻让姨姨们有点不知所措。叫了3年的大暖男，竟然是个小美熊，难怪身材苗条，导致体重不达标，跟着花花在幼儿园读博。但大家想过没有，男熊和女熊体重的标准不一样。之前误以为荷叶为男熊，所以体重不达标才被留级，如今确定为女熊，那么荷叶会不会被迫毕业呢？而花花荷叶是一家，有花才有叶，一旦荷叶与花花分开了，会不会导致2只熊出现抑郁的情况？花花如此娇小，之前遇到不开心的事情，都是暖男弟弟在身旁守护，俩熊之间的情感非常深厚，前段时间还因为一起留级而让粉丝们开心不已。如今一旦被迫毕业，伤心的不只是姨姨们，更让人心疼的是俩姐妹以及谭爷爷。虽然谭爷爷公布荷叶性别的时候，脸上笑容满面，但内心肯定是忧心忡忡的，毕竟俩姐妹是他一手带大的。最难过的便是有了情感而被迫分开，看到了希望却又可能破灭，但准确消息还得等待基地公布。但愿花叶不分开，幸福快乐的一起成长。高老爷的2个女儿可谓是卧龙凤雏呀，差点把野培队逼疯，最后双双被拉进野培黑名单。都说高老爷是死只要编制，被送出去3次都自己跑了回来。2个女儿也是铭记父亲的教诲，大女儿苏林是野培的第1队种子选手，果然是野2代，没有辜负大家的期望。前期表现得特别优秀，令专家都竖起了大拇指，但后期的操作简直要命，把野培队气得差点吐血。苏林在半野化环境下生了个宝宝，取名云慧。刚开始苏林还母性十足，专家希望她能把孩子健健康康的带大，教会她生存技巧，长大后好成功回归野外。但一听到回归野外，苏林就不乐意了。他深知老爹在野外受的罪，凭什么老爹辛辛苦苦进的编制，却毁在了自己手上？于是和云慧商量演一出戏，先是抛下云慧独自去了，爬在树上一整天不下来，饿得云慧嗷嗷大叫。苏林还让他叫大声点，被工作人员劝下来后，苏林又叼着幼崽当抹布，在地上拖来拖去，弄得喝不溜秋。不知道的还以为是只大耗子，因此苏林被点名批评，生怕幼崽被他弄死了。于是马不停蹄把这对母子从山里撤了回来，被拉进了野培黑名单。但苏林一回来却大变样，和云慧又是母慈子孝的，把工作人员都给气哭了。2女儿珍珍更是个奇葩，出门前喊着要找大帅熊，可一放出去引种就撒丫子乱跑，把众人抛之脑后，让跟踪他的人都累瘫倒地。饿了就大摇大摆跑去村民家里混吃混喝，甚至把项圈都给玩坏，害得野培组找了几天几夜，最后也被拉进了黑名单。实锤熊猫界的卧龙凤雏，笑不活了。盘点大熊猫性别的4大乌龙趣事。第1位，美兰。2006年，美兰出生于美国亚特兰大动物园。由于长相十分俊俏，且大熊猫年幼时性别特征不明显，故一直被认为是女熊。回国之后相亲，一口气给安排了8个对象，但美兰没有相中一个。后续经过检查，发现美兰是为大帅熊，相亲对象变老铁，吓得5一至今为止都没有找对象，可谓是一见美兰误终生。第2，普普和发发。普普发发打小是2姐弟，普普逐渐长成了亭亭玉立的大美熊，金虎一眼就相中了她。但普普4岁这年，一个不经意的抬腿后腿动作让饲养员猜疑，后经过检查，普普竟然是男熊，老婆变老铁，
金虎瞬间就不乐意了。当时检查发发仍旧是男熊，但8月份发发出现假孕现象，再次检查时发发却变成了女熊。网友们纷纷评论：金虎不要生气了，浦发银行答应给你的媳妇，这下可以补发一个了。第3位，秦大朵。秦大朵因耳朵大，故在没有取名前，这个名字就被叫火了。网友们评论她和于爱很般配，但如今却被爆料秦大朵是女熊。好家伙，男朋友变极美了，但后面又检查了一次，结果又变回女熊了。真是懵逼他妈给懵逼开门，懵逼到家了。以后到底是雌雄，谁也都不敢肯定了。第4位，荷叶。花花和叶姐弟花，弟弟经常熊来疯，但关键时候又是个大暖男。而前几日却爆料荷叶竟然是妹妹，姐弟花突变姐妹花。话说谁家女娃把赖格宝往嘴里喂的？弟弟变妹妹后，姨们喊荷叶的声音都加起来了。妹妹，荷叶妹妹，哎呦，叶子妹妹上去喽！都说建国后不允许成精，可大熊猫为什么就是个例外呢？频繁出现成精的行为，这只上班自己开门。下班自己关门的熊猫叫雅一，之前因为一段空中芭蕾的视频火爆全网，如今又开始整活了。为了让姨们票有所值，雅一拖出自己的小皮球，表演一段熊猫踢足球，国足来了都不一定能赢他。随后又坐在秋千上卖力整活，却不料因为力度过大，把秋千都做断了。隔天就叫奶爸给他重新做了一个，但雅一却不敢重蹈覆辙了。一听到下班的铃声，雅一一溜烟的功夫就不见了。自律的大熊猫上班积极，下班当然也积极。到了门口，雅一自己关门谢客，奈何门被卡住了。雅一抬头一望，好奇今天怎么关不上门，于是换了一个角度，站在里面把门关。完事之后，趴在窗前等待奶爸喂餐。豪撒5个亿，只为见中国的大熊猫。它是世界上最喜欢大熊猫之一的国家卡塔尔。为了租借我国的大熊猫，不惜花费5个多亿，打造12万平方米的熊猫馆。而我国北京故宫的面积才15万平方米。卡塔尔为了让大熊猫生活愉悦，硬生生的在沙漠中造了个四川环境，自然道里面都有小鸟在奔跑，馆内也到处都是中国元素，运动场还自带空调，通过控制温度和湿度，在室内就能模拟自然栖息地的4季变化。熊猫吃的竹子也都是从中国空运过来。晶晶和四海刚来这里几周，就胖了4-5公斤。为了让大熊猫有家的味道，卡塔尔还专门让饲养员学习四川话，就连富得流油的王子来了，也得用四川话喊大熊猫。四海，四海，四海。而中国大熊猫并不是有钱就能租的，除了每年支付100万美刀一只大熊猫之外，熊猫生的幼崽也要按每年60万支付，而且在4岁之前就要回国。最关键的就是得考察当地有没有饲养大熊猫的能力和环境。也是因此，我三哥申请了几10年都没能成功。去你呀！究竟发生了什么，使得蒙大怒翻竹子呢？众所周知，蒙大的经典名场面之一就是敲门，而敲门主要是为了零食，因为北冻为了大熊猫的健康而控制糖分，使得窝窝头再也没有了以前的甜感。刚开始蒙大在大快朵颐吃着竹笋，奶妈为了让蒙大吃窝窝头和竹子，故意把它鲜嫩的竹笋给没收了。蒙大低头一看，发现竹笋不见了，找奶妈要，奶妈却让他先吃窝窝头，气得蒙大一抬手就把竹子拍一边去了，吓得奶妈赶紧站了起来。而蒙大一心只想着自己的鲜嫩笋笋，奶妈也是不惯着他，直接关门而去。蒙大这才意识到自己犯错了，站起来敲门，奶妈，我错了，对不起，我刚刚动作大了点，你看我在好好吃窝窝头呢，你就把笋笋还给我吧。而来开门的却是黄脸奶爸。蒙大知道黄脸奶爸好说话，于是捡起地上的窝窝头就往嘴里喂。黄脸奶爸一心软，就把竹笋还给了蒙大。别提蒙大吃的有多开心了。
没想到蒙大也有被拿捏的一天。总结上次经验，蒙大这会儿机灵多了，不就是吃竹子吗？行，我吃给你看。奶爸给他竹子，他就一顿疯狂啃嚼，看似吃得很猛，但都给吐出来了，还装作非常积极的样子，主动站起来接过竹子。可当奶爸前脚关门刚走，蒙大就立马起身离开，闻着地上的竹子，还真以为我妥协了吗？有鲜嫩的竹笋，谁爱吃这难嚼的竹子啊？蒙大这斗智斗勇的表现，真是笑不活了。盘点说人话的大熊猫，第1名成大。小乖。来，那个皮。好。第2名金虎。说我的新发型好看。啊，我咋你好？你的吃完了，金虎。对，你喊他，他把你的饭也拿走了。金虎啊，你今天是不是又从妙音家抢吃的了？你是不是把妙音竹子扛过来了？别人家的饭就是香呗。好，明天让妙音抢你的。第3名初心。你是暮云还初心呢？初心呢？暮云呢？把暮云喊回来，把暮云喊回来吧。初心回家了。初心，下来吧，回家了。哎，慢点。哎，回家了，初心。哎呀，跑得真快。第4名敏敏。敏敏吃饭了。走了，回来了。走，快点。该吃饭了，哎呦喂！大熊猫下班名场面，灵言下班。初心下班。初心回家了。初心，下来吧，回家了。哎，慢点。哎，回家了，初心。哎呀，跑得真快。雪宝千金下班。下班了，下班了，各回各家，各散各忙，有人接的就来接，没得人接的留到黑。下班了，下班。花花下班。花花，花花爷爷喊你了。过来。福宝下班。赚钱最猛的4只大熊猫，花花竟然才排第3。那么你觉得前2位是谁呢？第4名福宝。据统计，每天大约有6000名游客来看福宝，而一张门票约5万韩元，加上周边产品的消费约2万韩元左右，一天的营业额就高达3亿韩元，折合人民币约200万元。最主要的是福宝一天顶多4个小时的营业时间，这妥妥的摇钱树啊！难怪2位爷爷会把她宠成财阀公主。不过最主要的也是真心喜欢福宝了，因为细节可以决定一切。第3名花花。作为国内顶流女明星，花花的粉丝团极其庞大，每天都有人早早起来排队，冲锋号角一响，粉丝们如同百米冲刺一样，争先恐后的找最佳位置来看花花。
节假日更是不得了，在5一5天的假期当中，总共大约有27万人来看花花，每天都是人山人海，导致基地不得不限流，每天只放出6万张门票，一个月就是180万张，一张门票就算只要5块钱，一个月也能高达1个亿，而且还不算周边的消费，数据真是恐怖如斯。但他却只排在第3名，而第2名则是萌兰。众所周知，萌兰仅凭一己之力就把北洞干上市了，成为北洞最大的股东，身价过1000亿。别的熊猫还要上下班打卡，而萌兰却实现了营业自由。萌兰又是出了名宠粉，与粉丝们频频互动，逗得姨姨们一度尖叫。萌兰也非常享受这种气氛，因此经常自愿加班加点，俘获姨姨们的芳心。第1名香香，虽然国人都非常痛恨小日子，但小日子却是把咱国宝大熊猫养得最好的，光给大熊猫取名都征集了32万个方案，排队3小时，观看3分钟。由于想看香香的人太多，甚至把熊猫的青团都拿出来展览，还得采取抽签摇号制，每天几万人排队，能购买到门票的只有2000多名，周边消费也是极其的高，5年时间狂赚500多亿日元，折合人民币近30亿元，热度超过新任天皇登基。如此能赚钱的大熊猫，难怪日本会连续5次推迟香香回国的时间。都说美兰是熊生赢家，有7个老婆和23个子女，其中花花和萌兰都是熊猫界的顶流明星。但有谁知道美兰这一辈子有多苦？2006年9月6日，美国亚特兰大动物园出生一只熊猫幼崽，取名美兰，寓意着亚特兰大之美。由于熊猫出生时性别特征不明显，所以美兰从小就被当成女熊养，是妈妈的掌上明珠。美兰对着摄像头打招呼，2只汪汪大眼以及微笑唇，可真是呆萌可爱，人畜无害啊！可能美兰是伦伦的第1个孩子，所以对美兰也是十分用心。美兰坐在高架上，伦伦生怕她摔下来，赶紧把她抱下来。而弟弟喜兰就没这种待遇了，喜兰从后面抱住妈妈的头，被妈妈一个过肩摔丢了出去，这也成了花花的二叔喜二爷的经典场面。也可能是因为美兰一直被当成女儿养，所以伦伦才会如此温柔，但没想到这会使美兰成为熊猫圈的最大乌龙事件。随着美兰茁壮成长，4岁的美兰即将回国。2010年2月5日，美兰和泰山乘坐专机回国，泰山是美香的儿子，美兰作为海归相亲，基地一口气给美兰介绍了8只雄性大熊猫，但美兰没有相中一只。后来经过检查，美兰性别大反转，一直被当成女熊的美兰竟然是一只雄性大熊猫，相亲对象变老铁，关键是还多了一只竞争对手，真是笑不活了。后来重新给美兰介绍女熊相亲，七福和美兰一见钟情，生下了5个孩子。七福是美兰老婆中最温柔的一个，其他的老婆都揍过她，而七福却从来没有。由于美兰基因强大，陆陆续续给美兰许配了7个老婆，一共产下23只大熊猫，其中萌萌的孩子萌兰是被公认的自然繁育幼崽，而其他的孩子多数来源于人工干预。虽然美兰妻儿成群，大家都以为她过得很幸福，但繁育的过程中十分辛苦，不知遭受了多少罪。她为大熊猫的繁育做出了重大贡献，也应该退休养老了。希望美兰往后的日子里能健健康康的享受生活。花花的3大烦恼是什么？第一个，长高。记得有一句歌是这样唱的：我不想长大，长大后世界就没童话。我不想长大，长大后我就会失去它。听到这里，想必大家已经有了答案。花花不想长高的原因就是谭爷爷，因为花花长高后就会毕业，也会因此离开谭爷爷。第二个荷叶，一个熊来疯的弟弟。到了下班时间，花花本来已经到门口等待下班了，而荷叶却还没玩够，自己加班就算了，还非要拖着花花。花花多次想回去，都被荷叶拖拽出来。偌大一块场地，荷叶坐哪里不好，非要坐在姐姐身上。花花在干饭，弟弟却搞偷袭，一巴掌就给花花呼倒了。这些看似厌烦的表现，其实也是花花最向往的生活。因为在花花需要的时候，荷叶就非常懂事的保护在姐姐身边。花花最怕荷叶离开，荷叶也懂姐姐的不舍，所以经常看到花花干饭，荷叶却在一旁熊来疯。最终荷叶因为体重不达标，而一直和花花留在幼儿园。第3个烦恼就是爬树。花花因为脚长外翻，从小就不善于爬树，但花花十分向往高处的风景，也想与其他伙伴一样趴在树上玩耍，因此花花从小就刻苦练习爬树。干妈圆润教花花爬树，润月姐姐也教花花爬树，最终花花创造出一套属于自己的爬树方式。虽然有点慢，但花花终于圆梦了，这个烦恼也随之被解除了。你们认为花花还有哪些烦恼呢？盘点1到10岁的明星女熊猫。欢迎来到我的主场。
고마아기 한다 하나 끌어기 나의到底有懂都转转了多少年，又经历了多少不想念，试过了，爱过了，失去了，才懂得没人会一直在我身边。希望你被这个世界爱着，希望你笑了是真的快乐。我是用双截棍，哈嘿！我是用双截棍，哈嘿！谁无之人贴近，蓝色无比。枕头下的童话书，私自收藏的幸福。少年的我想倾诉什么感触？没错，是那么的冷漠，让你感觉到无比的失落。不过一个女人的心。